续去办鱼啊，单啊去满钱，也使足侪人来办这流水席来宴请宾客，哦，大家宾主尽欢。 料好、便宜又热闹，民众一一细数办桌优点，大赞传统流水席绝对不输饭店宴席料理。因为一篇北部新娘抱怨南部夫家的文章，写到流水席是很 low 的乡下人才要办的，一桌9000元的菜色是人能吃的吗？引爆流水席之乱。战场延伸到南北差异，甚至连高雄市长陈其迈也发文玩梗，推销内门办桌文化。 晒出一张张办桌照片，菜色有鱼有肉，相当澎湃。实际访问高雄民众，多数也认为流水席没有比较差。中东要来办这流水席，所请的总铺师拢是高级，拢是有牌照的，毋是讲像一般的外口讲凊彩学叫来总铺师，毋是，大家拢真正对这料理拢有一两步切啦，拢真正有功夫的。我也有吃过办的很贵的啦，对啊，那所以我觉得1分钱1分货啦。 在路边搭个棚，桌子一摆就能开席，简单又热闹就是流水席的特色。但发文准新娘却将流水席比作路边摊，嫌弃不够正式。南北差异也成为讨论重点。环境啊，因为北部所在，迄个大楼济啊，厝较矮啊，你若讲像南部要找所在较快的，要办桌找所在较少所在啊。南部人的习俗就是安尼啦，习俗就是讲哦，你若伫路边搭棚，它就另外有一种喜气。 哦，一种氛围，一种习俗的，大家宾主尽欢，出面到尾啊，沾一下喜气哦。某某人在家里在办喜事啊，沾一下喜气啊。听闻流水席之乱，本身对办桌文化相当了解的高雄市议员吴明赐就建议，想让流水席兼顾正式与热闹，其实有其他选择。高雄嘛有足侪宴会馆，有足侪活动中心，嘛有足侪展览馆，你会当甲租起来。吼，伊租场所，啊内底嘛有冷气，嘛有停车场，拢会使啦。 哦，只不过是无像人个餐厅装潢甲安尼足水的。你像我嫁祖囝，我就做世贸展览馆，我叫外汇来煮。推荐了在地场馆，吴明赐除了市长大推的内门办桌，也给出自己的口袋名单。有咱高雄市有足侪老师，办桌拢足优的。哦，头我讲阿勇师，也是讲包括林武、嘉义师，伊的料理出来，我讲啊，餐厅无法度甲因比的啦，我敢安尼讲。 婚宴流水席的论战，让各方纷纷加入战场，成为另类的网络奇观。但吴明赐也语重心长地劝说，婚宴只是短暂，婚后如何走得幸福才是重点。记者邱玉婷高雄采访报道。